面碰到塞车。啊，这样哈，是交通顺畅就对了哈。对，现在车流还蛮顺畅的，因为以往连假感觉早上九点十点就已经塞车了，但是今天车流还蛮顺的。本日为中秋假期连续假期的第三天，自上午十时起哦，北上车道已经陆续的涌现车潮哦。那在今天以及明天上午的十一点起哦，我们在这个太鲁阁大桥到崇德管制站这个路段哦，将弹性的启用这个大客车优先道的部分。那另外在台九线以及台九丁线苏澳到崇德段哦，今天以及明天的十二点到十六点是双向进行这个二十一吨以上大货车哦。那本分局已经针对上述的这些路段哦，加派这个警力啊，实施交通疏导。